那个在那儿。哎呦，这啊，好臭，王传君，好臭。他俩太酷了，我像吗？我像吗？你啥兔子精？猪八戒。猪八戒。什么意思？你咋了？很焦虑啊，听说你。嗯。你焦虑啥呀？刚都哭了，小宝贝。不是我。啊？不是，因为可能这几天有点就想太多了。你想啥？就想做得好一点嘛。做的已经很好了，你看给我们都累成啥样了。我不知道时间那么少，只要你累，你帮我弄了那么多东西，多好啊！你帮我们大家做了那么多东西。别说了，别，我要哭了。收！我跟你说，这个可能是咱们桃花坞目前为止最大的活动了，是最大的活动了。很棒了，收！这才是真正的活动。哎呀！然后我一会儿走的大垮，你会不会不高兴？不行。等会儿万一有人摔倒了怎么办？或者突然下雨了，怎么办？没关系。就是我们第一次彩排的时候，我是特别害怕的，因为我是从来没有做过秀导的。啊，哎呀，一到我这儿就没音乐了。音乐不够，因为可以重新再 repeat 吗？咱走一边，丹姐，往哪边走啊？我们先等在这儿吧。停一下，两组八个人在台上太多了。来听导演讲，排队了。第一拉木，对。二费启鸣，我在这儿。武大靖到。王传君，哎。宋丹丹。Yes。我今天全在叫全名，哎，我觉得我严肃一点，大家才会听我。我觉得我不严肃的话，没人听我。现在赶紧去化妆吧。好，谢谢导演。哦，漂亮。有。我还没带翅膀呢。哎呀，那带完翅膀更那啥了。来，传君，我的皇冠。哇塞，大家真的是都拼了。我这身衣服应该还可以吧。哇，这个厉害。老婆，哎呀，这孩子整的。哇，丹姐，哇，好好看，我们去拍照呗。要拍那个定妆吧。对，我给你们拍。OK， 一二三。OK。陈宇拍了吗？陈宇。还没 ，Let's go 拍照。枕头，这儿，丹姐，咱俩第几个？咱俩倒数第二个。OK。怎么样？有影响到你的发挥吗？有，一下子人都不对劲了。Yeah。 哎，你知道他多讨厌吗？他这样假装要跟我挥手，然后我想说，哎呀，给他个面子吧，我的手贴过去，这样走了。我说，好啦，现在咱俩跳，准备第二分啊。好。那个在那儿。哎呦，这啊，好臭，王传君，好臭。他俩太酷了。这个等会儿650得好好访问访问你俩。他俩这行为艺术。完了，卡住了。我再给你粘两刀。哎呀，完了。你也掉了。我也掉了。快粘一下。军哥，你们准备好了哈？好了。那他们都准备好了，那个导演。准备好了 ，Let's go。准备好了，三拜。三拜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 ，music。
他俩这老能演了。再来，再来啊！再来！亲戚，哎呀！哈哈哈！我感觉小英已经快被这贝壳给吃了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！杀生，太重要了！小心！等一下，哇，终于把外面给摘了！哎呀，我的饭盒！公主真累了，公主累了！哎呀，谢谢！我在想，我要不要换这个，还是不用换？行，有换的就换，没换的也不用非得换。咱俩说两句废话。废话文学。如果你换了的话，你就是换了；如果你没有换的话，就是没有换。废话。他听懂了。弟弟成长了，长大了。着急忙慌，快！哥，你这个。哎呀妈！你这沙僧也太像了，就是师傅，太像了。哎呀，乖娘太像了都！哇，丹姐！哎呀，还挺像。师傅，太像了，太像了。我像吗？我像吗？你啥兔子精？猪八戒。什么意思？大家收拾好了吗？好了，准备了啊，倒数十秒了啊，十、九、八、七、六、五。我们是第几组啊？四。第二组。三、二、一，开始。这全靠表演了，哥哥。属的音乐，不准我们上啊！你挑着担，我牵着马。
手。妖孽，回去吧，妖孽，快回去吧。我好像也像这组的似的，那你也去吧。我也应该去，对，拿个东西，对，也像个精。